那真侪人防晒，我第一分班那个拿出包，也都要包呢。来自于中国大陆的歌手宫格，由于他之前呢已经在幕后待了很长的一段时间，也曾经帮很多大牌歌手写过歌，而且他的音乐风格呢走的就是现在时下最流行的 EDM 曲风。这么厉害的一个音乐创作才子呢，彼得原本以为他会顺利的拿下今年金曲奖的最佳。什么你？